是我的青春，是我爱的第一个男人。天哪，千万不要在老公旁边说这个话啊！小七哥，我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啊，请说。爱死你了，这辈子只爱你一个人。哎，谢谢你。我媳妇一直跟我说，小七哥是绝世好男人，所以呢，我一直在向你学习，但是我一直感觉，一直学习从未超越，所以我今天来向现场向您学习。今天我爱人有很多话要我跟您说。你是我的青春，是我爱的第一个男人。天哪，千万不要在老公旁边说这个话啊！我是第二个，我是第二个。对，是第二个。我今天是第一次来看你的演唱会，我就是网上说的那种，十几岁就喜欢你，但是几十岁才走到了你面前的。天哪，我耽误了大家这么多的青春呐！但是我想以后每年都来看你。哦，谢，太开心了，我每天看到大家哦，尤其是唱到最后，我都会舍不得哎。所以我每次都很怕到节目的后半段，我会控制不住我的情绪。小七哥，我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啊，请说。爱死你了，这辈子只爱你一个人。哎呀，谢谢你。